来，我们来教一下大家如何换皮带啊！现在开始，第一步，把旋转轴上面的手柄旋掉，同时把旋钮取出。第二步，卸掉塑料外壳。取掉白色保护罩，侧盖螺丝，好，右侧扳手下压锁住，取出侧盖，松掉，将电机保护盖的这个螺丝取出，然后将整个电机保护盖拔出来，就看到皮带了。然后我们把皮带这个换掉啊，装上新的皮带，然后复原，先。注意这个线的地方呢，在安装的时候注意折弯啊，罩上保护盖，好，第二步，再掰下那个右侧把柄锁住，装上侧盖，然后松开，然后就螺丝固定，基本上这个顺序就可以到这里了，接下去复原就可以了，